迎收看3月23号星期二的中视新闻全球报道。水墨画坛三杰吴学让、楚歌和刘国松最近第一次开联展，在传统之外开创新局。其中抗癌斗士楚歌在病中展现了旺盛的生命力。展场的门口，这张五指山，孙悟空站在云边准备入山。这是诗人也是画家楚歌的大作。吴学让、卜歌、刘国松三个人联展，在画坛上堪称美坛。论辈分，吴学让现年86岁，最为年长。他毕业于杭州艺专，师承林风眠、李可染等名家，善用书法线条表现天真的意象，将鹅、鸭、鸡等动物入画，延展扩大了传统水墨的情趣和意境。2008年才展出油画的楚歌，目前和癌症搏斗。他早年曾经罹患鼻咽癌，是个浪漫的诗人，爱情生活多彩。从画中也看到缤纷的色彩，流露出他对生命的坚强和达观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幅作品。随机偶然的效果，就是绳子这样子放到画面上，他怎么样子去画面上留下痕迹。这位刘国松的水墨是三个人当中最贵的，他的日月系列、他的九寨沟山水、2010年雪山画作，都是现代中国水墨画中的第一人。大陆一名失业的医师冲进